然后在我手上这个是酱料包，使用的时候相当方便，撕下来就可以使用。那这个包装呢是用包装机下去做包装的，酱料包装机下去做包装的。那最近接到一个案件维修案件，客人他的酱料包装机损坏故障就是说他的那个电完全送不进去，机器一开机之后都完全没有电的状态机器完全没办法运作。那什么是酱料包装机呢？就是你现在照片上看到这个就是酱料包装机，客人的现场他这台酱料包装机现在目前就是电完全开不起来那个萤幕完全都不会亮完全没办法开机那我们就是去现场帮他做维修那我们就是直接出发吧。现在这一台的状况，它是没有电，它电都送不进来，按开关没有用，然后它这个切刀切不断，然后运作上有问题，然后那个堵料。那现在我要把它我要检查电，然后把电让它通电之后，然后再来做其他的机构排除。那就先这样，我们先把它那个做完之后，然后做测试，然后再试看看这样。现在已经维修完成了。那它这个开电的话，现在已经可以开电了，然后它现在我用那个自动模式，已经把它做出来了。那因为它现在没有酱料，所以现在没办法冲酱料，就用空袋的下去做测试。那做出来的样子就大概像这样子，大概是这样。现在完成。